来吧，朋友们，请回到工位上，我们来发邮件了。好的，好的。 OK， 收件人，发送。邮件我已经发了，你们查收一下。好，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哇哦！哇哦什么？第一次见综艺台本啊！哎，你看他第一次看综艺台本，那读下那个台本框架，我们先都看一下吧。他们不太熟悉综艺台本的结构形式。哦，他发了几个游戏，就是我们都从游戏库里选游戏，因为那些都是有现成道具的。哦，好的。等一下，我掀开这里呢会有首字母，大家来造词。还看我们的视频。我还买了鲜肉月饼，一人一个。哇！谢谢西哥，来，快！谢谢老师。月饼，我们也没有。嗨，多拿一个，一会儿我和玲子来你们这桌拿。好嘞，好，谢谢姐。一人一份儿啊！不，一人一个啊，一人一个。这么大，好好吃，鲜肉月饼，我还没吃过呢。尤其是北方孩子，基本没吃过这东西。我没吃过鲜肉月饼，我没吃过，我听很多人说过。这是我人生第一次吃这个鲜肉月饼，我从来没吃过咸的月饼。我作为一个上海人，想念鲜肉月饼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我们去个会师吧。我觉得咱们做一个比较舒服的地方，就是可以，对对，我们不要在这么规矩的地方。他们看起来信心十足啊！包子有馅儿，不在褶上。你说这有道理。哎，我们今天主要是找这个综艺的感觉。把它，这个是第3个游戏，放全屏一下吧。音乐开始后，按指定动作绕圈儿。听到我说啪的时候，就可以抢枕头了。好熟的游戏，好熟的游戏。就是这个游戏没了，然后再看下一个啊。两队面对面站在独木桥上，然后就用枕头轮流击打对方，击落之后呢，就在站在后面的人补上，继续车轮战。注意不能攻击头部和脸部啊，没意思了。就他们只看王子奇去那一期啊，好熟的游戏都。对呀、这种点也，这种话也很有意思。但我觉得这种话就是真的不是设计出来的。对呀，就是当下，我的意思就是当下，对当下能出这种也是好的。两队成员已经交叉站立，将会传递这个气球传给另一队的就可以。但这个有点难，因为大家的来源太不同了，就是可能不在一个场里面，不太好问。每轮每队派出2人，听到问题后进行接力回答。每个问题呢，这个就有点小无聊。换吧。攻守方分别派出1人进行大腿力量对决，是不是有点稍无聊？就节奏太慢了，不可能出现情况是一个都说不出来，就是很无聊。对，就是有风险。还剩最后一个。等一下，我掀开这里呢，会有首字母，大家来造词。但我是觉得这个不够有趣，是吧？同意 pass。看看你们节目被批了吧？雨佳，我们玩了20期的东西，你不要在这里。以下已经批了4个环节了。这是最后一个了是吗？对，所以好像看下来是不是第一个最好？我也觉得抢枕头那个。枕头那个我觉得最好，但我觉得不能这样。我是觉得枕头那个很好，但枕头那个我们可以再给，就枕头那个我们可以再给它改，比如说对，可以改更符合我们的设定一些，它既有动作，然后大家也能玩起来，然后感觉也很好。枕头那个我觉得可以。可以，那我们就这个。怎么说，家人们？好了，开会。来，我先表个态，就是请给我2分钟的时间做一个自由发言，朋友们。可以啊，来，我们就让他说呗。哟，是我们状态马上调了。我这么着听下来，感觉咱们其实要完成一个那种首尾呼应的一个
我感觉像是一个整场的舞台或者一个整场的 show，然后那个游戏是它其中的一个组成部分，也是最好玩的一个部分。那就是像甄姐之前跟我们提的那个工作思路，我们找到一条从上到下捋下来的那个逻辑线，然后每一个环节跟它都有点关系，但是又各自很好玩，然后把每一趴完成好，然后把节奏控好，然后把我们每个人的那个定位就是都定好，我感觉它就不可能难看。但是就具体到游戏综艺这一类，就是我确实是小白，觉得请问2位姐姐带带我。他这反差感太强了。突然变身，带着素朴了，他已经。就如果我搞出什么比较好玩的，那就好玩；如果搞得比较好笑，就是搞笑吧。好，那我说说我的想法吧。好，就是因为我们学校里我们是有这节课的。就是我们专门有一节课叫综艺节目的课，然后虽然和这个正式的综艺节目录制肯定还是有很大的差别，但是我今天看完这个题之后，然后包括看了一些往期的节目，我有一点点想法，就是一个是我们接下来可能需要做的一些事情，就是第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其实是定游戏的种类和环节，然后游戏这个部分一定是整个节目它最出彩的地方，也是我们自己可以玩得很开心的地方。然后第二个我觉得比较重要的是综艺节目游戏它一定是爆点亮点，但是它还会有一些话题的设置。然后在第3个点呢是角色分工，我们每个人负责不同的部分。比如说有的人啊，他就是情绪氛围担当，然后就是比如说笑啊，或者是就是烘托情绪。然后有的人呢，他可能就是主 Q 流程。那还有的人呢，可能就是主要去照顾到嘉宾。但是具体我没有想得很清楚啊。我是觉得，如果我们自己有想做的，我们可以先说我们想要去负责什么部分。比如说我就想玩游戏，比如说我就是想要控场，或者比如说我想念规则都可以。然后这就是我觉得这3个点会重要一点。志胜，你的担当是啥？我不知道，我爆梗担当。我一般就是看需要啥。志胜就是一个担当。哎呀，怎么又开始夸了呢？山东段子王，我想起来了，接梗像呼吸一样。然后我们在这几个游戏里面，大家有没有觉得就是真的很有意思的？我们来投票吧，我投那个气球。哇，都在选游戏了。那个气球真的很好玩。你投那个，就是那个超重那个大挑战。我投独木桥抢枕头大赛。2、3、4，我觉得这都还不对，我觉得2、3、4是好玩的。相对来说3和4其实可看性更强，因为2其实很吃就是演绎的东西是什么。我怕到时候大家2其实不容易一开始就放得很开。2是看起来是搞笑的，但是2没有那么2搞笑的前提是嘉宾要有很好的反应。对，嘉宾好笑。我觉得如果说要从独木桥和那个头部主播抢枕头大战，我觉得还是那个头部主播那个会好玩一点。因为独木桥如果前面的人很强的话，他会一直下不去，后面就玩不了。我也觉得抢枕头好玩一点。主要抢枕头它还有个有意思的点在于，它前面其实要有一段舞蹈的动作。对，就是那动作你要对。那我们其实可以再延伸一点，因为他说可以在原体的角度上去延伸嘛。哦，我懂你意思了。对，我们可以就是给可以，我们不能跳，我们还可以走的时候边跳边在那边大喊一些很奇怪的语言，或者说方言啊什么之类的，可以融进去。对，而且我们可以把我们需要的职场的角色也融在这个东西里面。好，那我们就定了啊，我们定好。抢枕头。因为现在时间太急了，对，抓紧时间把该定的都定下来。啊，我觉得好顺畅，这个过程非常丝滑。他们没有那个游戏吗？哪个？抢被子，那个也好玩。他们两边定的都是抢枕头啊！天哪，那我一家跟海涛得玩2遍去。时间差不多了，回去收拾行李吧。哦，好嘞，老师。好吧，然后我们7点半之前机场见，好吧？好。要到长沙啦。我现在有一个想法，你们听过那个屋顶着火吗？宋茜那个。对，我们把它改词儿。职场会犯错，办公室会着火。开场曲了。我觉得可以，我觉得蛮有意思的。对。车载了。耶！嗨！你像混到我们当中的工作人员。变脸。我们要去长沙喽！我们现在就要去长沙出差了，出发了！哇，大家一块儿出差感觉特别好。我每次跟大家一块儿出差就特幸福，像春游似的，是吧？对，团建。我上飞机要看一下那个综艺，学习一下。我也是，我还下了呢。我也下了。飞了。